对许多人来说，失眠的主要原因是伴侣的打呼声，这是一个很常见的问题。我们大概有一半的人至少会偶尔打鼾。打鼾是人处于无意识状态和放松的状况下，咽部软组织松弛。当我们睡觉的时候，下垂的软组织会在我们呼吸时被经过气管的空气作用产生震荡，因而发出嘎嘎的声音。而且人越放松，鼾声就会越大声。这就是为什么喝醉酒的人打鼾特别响亮的原因。我太太也是一个受害者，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也会打鼾。有时候当受不了了，就会捏住我的鼻子，我没有办法呼吸，我就会被吵醒了。所以白天总会觉得好像没有睡饱，精神不济。因此，我参加旅游或者是参加训练，我从来不跟太太以外的人同房，因为我会担心吵到别人，而感觉到自己压力很大。后来我到医院去做检查，医生安排我做睡眠中止症的检查，就是到医院去睡觉，然后睡觉的时候呢，鼻子要戴一个呼吸器，然后胸部要贴很多的贴片来监测我的睡眠和呼吸的状况。检查结果出来，医生说我有呼吸暂停症。所谓呼吸暂停，指的就是打鼾的时候呼吸道阻塞，患者睡觉的时候要么就是呼吸停止，要么就是接近停止，而且这种情况比人们通常想的更为常见。大约有50%的人在打鼾都会存在一定程度的睡眠呼吸暂停。医生就建议我要么买一个6万多元的这个呼吸器，要么就是自费开刀。那我就是嫌睡觉的时候带着一个呼吸器很麻烦，所以我就选择了开刀。但是开完刀以后呢，也没有用，照样打鼾。结果我一说出来，我有几位同事也说他们也有去开刀，但是也一样是没有用。那我后来了解到，减少打鼾最好的方法就是减肥、侧卧、睡前不喝酒。因此我就开始控制体重，改变睡姿。我除了会正躺之外，也会侧睡。我还会调高枕头的高度，睡觉时我也会使用高周波负电位治疗仪来充电。现在我虽然还是会打鼾，但是呼吸暂停的现象已经改善很多了，而且打鼾的声音也变小了。